若依，我们都是一样的，这世上只有一个司空相爷，一个燕，一个他，一个雷无极。所以今天，谁都不能死。流转之手，不但可以帮助你短暂恢复到最强的力量，但是如果你这样做了，前功尽弃。 回光返照，勉强还行。生死关头容不得还行，请你们再回答我一次。卑鄙妾是，域外第一。原来萧瑟就是六皇子萧楚河，现在来了什么将军侯爷，看这架势是要把他给带走。过此见者。 杀！为何不让我们过去？青龙，天启四守部，列东方位。玄武，天启四守部，列北方位。朱雀，天启四守部，列南方位。那便再算我一个吧。少年英气，里面那位我今天一定带走。 朱嫂，我治不好。什么？ 留不得，慢着！我们当家的也想见见各位少侠。在下沐春风，不知三位少侠如何称呼？萧无心，雷震宇，唐十三少。在编名字上，能不能花点心思？要不咱们就别编了。在下雷无杰。在下萧瑟。糊涂了，我这本来就是个假名。在下唐墨河。 当年不是你们兄弟了，我是不会错过玉芝。哎呀，不会死！韩毅，为什么在下每次出场，都是在如此危急之时，就人于危难之前啊？在下命中注定就是那神人离世，万丈光芒般的存在。我本不欲成天神，奈何天神欲成我。你还是走吧。前辈误会了，在下是来找人的，救你只是顺便。 太清走火入魔了，在下的寿元恩师做的就是这降妖除魔的好。一拳震我心，二拳破业障，三拳破恶逆，四拳熄命，五拳扶妖，六拳降魔，七拳得大光明。黑衣。